迷你小八爪。一定要吃辣的才过瘾，是不是？哇，一口一个，不许给我找点装饰，看着过瘾就行。面包蟹必须是头开的才得劲，是不是？啊、哦、呜，一下就开开了，必须是头开的。嗯。太香了，这个活。来口汤。男神双击不长痘，女神双击不长肉。如果感觉大港说的对，给大港点个双击，加个关注哦。来个大鲍鱼，嗯，非常嫩，这口辣椒。太香了，老铁，给个双击啊、哦！今天来个生虾泥螺，喜欢吃泥螺的老铁，给大哥来个双击。哎呀，哎呀，这岁月是一把杀猪刀呀！我刀的不快了，哇，珍珠一颗颗的小珍珠。把水放一放，来点料，酱油，焯吧焯吧，焖上十分钟，下个视频开喽！进来的也给双击，给关注。今天来个生腔泥螺。加点祖传的酱料，呵呵，搅拌均匀，开喽！满满的黄，好看也好吃。海鲜的营养价值非常高，
鱼虾，整上一只。嗯，肥不肥？现在皮皮虾母的都很少很少了，只能吃点公的了。嗯，来个大成龙。来，老哥，一起吃皮皮虾不咯？是个母的，幸运了。嗯，皮皮虾还是带膏的比较好吃，笑的。我感觉我说的是废话。是不是？太贵了。嗯，有没有被馋了？被馋了，老铁，给个双击哦！来，老铁，板板凳凳一小锅，先露个大海螺。哎呦，滚烫滚烫的，精华。嗯，苦胆。这是肝，来兄弟们吧，真好！这样老铁，如果你也喜欢吃海螺，给大哥点个双击。大海螺，搂起来，我去，太完美了。嗯，裤胆漏了，肝就不漏了，吃肝我会头晕。嗯，海螺真的是越大越香。谢谢老铁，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，解剖一个象拔蚌，忍住别笑，是吧？不要笑哦。我老铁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。起锅烧油，来上一小锅。哎呦，八爪鱼下锅，面包蟹，海螺，
还有比我脸还大的大扇贝哦。来点老抽上色，料酒，香醋。都说不会做海鲜，来跟着大搞一起颠吧颠吧。加水焖上5分钟，老铁啊，双击，来个大爆头，必须要加辣的。必须要狠的啊，哥姐们，看着给大哥点个双击，加个关注。点个双击，加关。